台湾坚果大王徐宽生早期以真空油炸坚果起家，但却在身体状况亮起红灯后决心吃素，也对生产方式进行大改革。一颗坚果可以长一棵大树，能量满满的东西，我何苦用油炸、哦、然后我自己已经不大敢吃，已经不敢吃的东西，我何苦要来卖给别人。尽管制作时间成本相差十倍以上，徐宽生不顾旁人反对，坚持要改以低温烘焙方式调理坚果，就是为了完整留住坚果的营养本质。那厂长 也反对啊，说我们这样会损失一些客户，我们的业务经理啊 也在反弹，说成本这个控制的问题我不能这么率性。就算旁人笑他傻，徐宽生仍坚持在做对的事，对事业的执着也遗传到儿子徐敬堂身上。其实大家对我们的商品回馈就是东西很好吃，品质很好，但是价格稍微高了一点，重点是包装不好看。所以那时候我就有一个想法，就是说我们可能要找一个比较专业的设计来把我们的商品重新做规划。花了半年时间，终于结合外力说服父亲开发新品牌。徐敬堂做出商品质感，也积极行销，让顾客都愿意买单。我觉得做品牌最重要的就是品质，尤其是我们是吃的东西。像我们在刚创立，好像我记得是第二年，那时候就开始遇到很多食安风暴，因为我们的坚果原料很单纯啊，所以其实尽管遇到这些不好的事情，但是我们的业绩都还是很成长的。老爸是开山始祖，放手让儿子去尝试，持续研发新品。无论是可可坚果、核桃糕，或是用金钻凤梨做的凤来糕，都深受消费者喜爱。原料的话，就是我们自己有到对岸去找红枣跟黑枣进来，我们自己煮成枣浆。核桃糕我自己吃，目前是觉得是真的算品质还蛮好的，是因为我们枣浆的含量很高，那这枣浆又是完全是我们自己做的，所以其实我觉得东西好吃，重点是原料。做东西我现在的理念是，不只要讨好嘴巴，更要讨好我们的健康，讨好我们的身体。坚持制作健康养生的高品质坚果，徐宽生父子跨越世代差异，将持续携手扩张属于他们的坚果王国。